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座回来，我是蔡小君。在今天的节目中呢，要带大家来了解我国的租税制度，以及破解缴税的时间表、节税的小 paper， 为你邀请到三位很厉害的专家，带大家来解决我们税务上的疑难杂症。首先为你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税务局使用牌照税科科长江淑清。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江科长好。第二位呢，是我们房屋税科科长陈怡君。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怡君科长好。第三位是我们地价税科科长刘秀莲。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秀莲科长好。要先带大家来看看一个，就是我们的税，我们的租税制度是国税跟地方税，但很多人会傻傻的分不清楚，我们一块来看一看到底碰到什么样的情况是国税，又碰到什么样的情况是地方税。您好，请问您要办什么呢？我要买冷气要退税啦。哦，您要办理购买节能电器退还减征货物税吗？嘿啦嘿啦。那要请您到国税局办理哦。啊？那你们不就是国税局？不是哦，我们是负责地方税征收的税捐稽征处哦。国税跟地方税到底有哪里不一样啊？租税的征收有分为国税与地方税。国税呢，是由财政部各地区的国税局负责征收，那地方税则是由直辖市及县市地方政府所属的税捐机关负责征收的哦。哦哦哦，原来如此。好，那我要赶快去国税局了，拜拜。这样分清楚了吗？我们要请教我们的江科长跟大家好好的来解释解说一下。那个地方那个国税啊，是属于像刚才讲的那个部分货物退税啊，其实网络上也可以搜寻一下，照他的资料打一打，很快他就退到您所提供的账户，非常方便。哦，网络也行。对对对，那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啊，其实我们的税制上面有分那个内地税跟那个关税哦。那这个关税以外的这个部分，国税跟地方税哦，这些税是属于内地税。那个内地税又分国税跟地方税。那基隆市税务局所稽征的地方税的部分哦，就是包含像这个使用牌照税。使用牌照税的部分哦，就是像使用一些公共水路道路的那些交通工具哦，包含船舶跟汽车哈、哦、机车这些。但是啦，港务费吗？但是船舶是免税的、哦、免税。对，那它主要的那个开征的时间要缴纳时间哦，如果是自用的话是四月，如果是营业车它就分上下期，上期就四月，下期就是十月哦。那另外就是像附着于土地的那种各种房屋哦，以及像你如果说能够增加使用价值，例如像我们可能有的阳台它把它封起来，它事实上是可以使用价值的，它也是要课房屋税。那房屋税是在五月的时候要缴纳的哦。那个地价税的部分呢、啊，是规定地价的土地哦，它是在十一月要缴税的。好、哦，那土地增值税这个部分呢、啊，就说你如果有土地要移转所有权的时候，好、哦，这个时候您就会有要需要缴那个土地增值税。契税是你如果不动产的一个转移的话，哈、哦，所有权转移这个部分的话就要缴契税。那另外有关娱乐税的部分，就是说像我们提供娱乐设施啊，或者是娱乐的一个场地啊，或者是像办一些娱乐活动的时候，他就要缴，就是要有一个那个代主办的这个他是代征业者，代征的部分他就要代征娱乐税哈、哦、来缴纳。那缴纳它有两种，一种是它如果本身是采自动报缴的，它就是在次月一到十号要缴哦。那如果是查定的部分，有些它可能就是属于那种由税务局来帮他查定税额的，就会在我们一样税单会寄给他，也是在次月一到十日要缴税。那另外的印花税，就是它可能有树立一些凭证的时候，就在树立的时候必须要缴税。那这个部分大概就是地方税的一个课征的范围，以及应该大概要缴的时间点。
对，所以刚刚算一算呢、啊，就是我们要缴的，现在会碰到的就是你可能要缴使用牌照税下期的，然后还有就是土地增值税十一月要开征的。那当然，另外的一些娱乐税跟印花税，就是随时都可以缴的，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带大家来关心哦，就是最近沸沸扬扬一遍再变，大家都不太清楚到底现在的房屋税，我们要请教怡君科长跟大家分享一下房屋税的税差别税率2.0的新制。重点有哪些？好，那先由我来介绍一下那个房屋税房屋税2.0的部分。那房屋税2.0，我想说先跟大家说明一下，它当时候其实本来我们在104年那时候就已经有做一个差别税率，那时候我们是俗称它是1.0，然后就囤房税1.0。但是因为这几年下来，其实我们的房价也越来越高，那财政部顶着压力，后来他还是决定要实施囤房税2.0。它其实它最重要的重点，它就是会实施差别税率，将不是自住的房屋，因为现在就是因为房价太高，很多都是自住，大家买不起房，所以他就让他不是自住的房屋，会适度的让他们有多屋主，房子很持有很多的人，希望他能够利用提高税率的方式，让他的那个税，让大家把那个房屋来做有效的利用，或者去出租也好，或者把它卖给需要的人也好，所以他就做了一个囤房税2.0的部分的修正。那这个囤房税2.0的修正的部分，它会在我们会在我们已经在今年7月1号上路了。那因为现在是上路，但是因为房屋税是按年课征嘛，那会等到了明年的5月。好，收到的税单就会用新制来做实施。那现在就是房屋税，这一次房屋税的部分，它的改变的范围比较大啦。那最主要的部分就是有差别税率的部分，那还有一个就是防止堵漏洞的部分，因为有免税房屋的部分，那还有稽征程序也做一个改变。那我想说在这里跟大家来说做一下一个基本的说明啊，首先在税率的部分，它现在改成就是我们现在以前是差别税率，以前是我们是县市归户，现在改成全国归户，差别税率用全国归户，全国几户，那我们就会用一个税率表去看它要课怎么样的税额，比如说你在基隆有房子，你在高雄有房子，对对对，它就不会算是基隆的，它就会算全国，它会把全国的加上去，加完之后去看说，你有两间，那你两间会对应到什么税率，就会课这个差别税率。那再来就是权数累进，它权数累进的意思就是两间房子，好，我们向所得税会说，我的税额1至30万，比如说我税额1至30万我课5%，40万到60万可能课10%，可是我们是采权数累进，权数累进的意思就是我们会以你最高持有的房子数来看。好，看你是几间房子，我们就课多少的税率。好，它最主要是改成这样。再来就是我们的税率的部分也有做一个增加的部分。在104年以前，我们现在采用的税率是非住家用房屋的税率，非自住用的房屋的税率，它是1.5到3.6%，1.5到3.6%。那现在改完之后呢，它现在的税率是从2.0到4.8%。就是各调了1/3，好，就往上调1/3，包括低下限的1.5，调1/3到2.0，那下限3.6调1/3到4.8。那除了这个之外，再来就是好，它有规定我们每个地方政府都要定差别税率，以前没有，之前只有六都还有几个少数的县市定，那现在已经改成说全部都要定，所以现在每个各地方政府都在陆续在定中，好，所以大家都在试用这一块。那财政部在做这一块的部分，因为有把非自住的房屋的税率调高了，但是同样因为有一些人他的房子他可能不是真的，他不是为了囤房，所以他有把一些特定的房屋用了比较低的税率。好，那就是包括了，就是像如果是出租的房子，好，出租的房子，我们的它的税率就会定在1.5到2.4%。好，就会定比较低。用提示，好，出租的房子会定在1.5到2.4%。那如果建商的房屋，如果它是在2年以内，好，我们定先会定二点六到三点二点
还没卖到三点六，对，在因为他们其实他们对他们来讲，对建商来讲，房子是商品啊。他其实他也不是为了要囤房，他是他本来就是为了要卖营业，那不可能因为这样给他课个重税啊，其实对他们也是不公平，所以也是希望说利用说，哎，我两年内给你比较低的税率，那你可以。鼓励他两年内赶快卖出去，赶快卖掉哈，不要放着坐等坐地起价。哎，那其他的部分就会刚才跟大家报告过是2.0到4.8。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还多了一个税率的部分哈。好，这个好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有特定房屋，除了住家用的哦，自住用自用住宅。房屋自己用的住家用房屋，今年也还增加了一个，就是全国单一自住。单一自住，就是你在全国本人、配偶、未成年子女，好，只有一间房子，全国只有一间房子，它可以用优惠税率1%的。哦，就是真正这间房住这么多人，就是一。对，只有一间的啊才可以，而且它全国只有一间哈。如果两间啊，有些人有在讲，他说夫妻。各一间可不可以？不行哈，夫妻各一间，夫妻一体，所以他就算两间，所以他就只能那吵架分居的也不算。我们还没有国税这么先进，还不行哈。那再来就是除了这个之外，我们还有简化稽征，我们改成了按年课征。按年课征、我们以前房屋税是按月，那每个月会核课，所以我们都会跟大家讲说，哎、欸，你如果有使用情形变更，你要在一个月内来做申报，因为这个对你的税，你会减低你的税负。如果是对你有优惠的话，会减低税负。那从今年7月开始就没差了，就是你要在按我们改成按年课征。所以以前呢，以前我们都是要按年按月来，那现在没有，现在就是要在开征40日前来申请就可以。那我们对照过来，就是3月22号。3月22号，房屋税是3月22号以前申请，如果有适用优惠税率，就要3月22号以前申请。那如果不是适用优惠税率的话，它就会变到次年，次年来做适用。它一改的范围稍微大了。所以说你的大脑都要很强大。那我们再来复习一下那个自住住家的房屋应该要符合什么样的条件呢？好。自住住家用的房屋，我想说给这一张大家看比较清楚啦，就直接拿这一张好了。好，这一张是因为我们先讲一下哈，因为房屋税它改成按年了，跟地价税一样了，以前是按月，所以我们本来一开始的时候，房屋税的自住房屋的规定跟地价税有一点点不一样，好，就是我们以前是规定没有一定要户籍。从今年七月开始就要改成房屋税也跟地价税一样，它会改我们的规定，就是一定要办均户籍也一样，要跟地价税一样啊，办均户籍登记，无出租无营业。那房屋税加了一个啦，一定要实际居住。所以我们觉得，那你们怎么证明呢？如果我们觉得怪怪的，我们就会看现场。好，我们规定，因为他要实际居住，因为有一些可能那个房子一间1000多平，他跑来申请，对，他在工厂说他要自住啊，这个会去看啊，就是类似这样子的东西。那原则上就是会以租审为主，好，我们会看户籍。那最主要我们跟地价税有点不一样，就是我们规定是本人、配偶、未成年子女，全国所有的房屋合计在3户以内，好，就是3户才可以自住，超过3户，就算你有亲属涉及也不行。那就是因为最近刚好有民众有来抗议，他说都说他因为什么什么原因啊不能够迁户籍哈，那我们还是要呼吁大家一定要迁户籍，没有迁户籍反正就是不能，就是扣这么多税，我们不会去管你户籍，一定要本人、配偶、未成年子女全部在一起，只要有一个人，好，就是本人、配偶、直系亲属在一起，没有，我们只要那个只要你其中一个人，你就本人、配偶、直系亲属有任意一个人住在房子里面，你就可以申请，不是住啊，就是户籍有在里面就可以申请，包括未成年子女，我们也不会管。我们是以3户，就是这3户，就是反正就是你的直系血亲的名字要在这里。对啊，那这个东西以后就是一样申请制，然后一定要申请才可以。你没有申请，其实我们也不知道你户籍在里面，那我们也不可能主动帮你去做处理。是，所以自住住家的房屋必须要办理均户籍登记。那对机关有没有
来帮忙协助？哦，有啊，这个今年因为今年第一年实施，所以一定会有，因为不没有的话，可能民众会受不了。嗯，那我们最近刚好有发一个新闻稿，有个 DM 想说放着大家可能看得会比较清楚哈，就是我们现在目前是这样子，因为它新制，那我们之前也有自住。也有自住房屋，但是因为我们的自住房屋规定没有规定到户籍，所以很多人其实户籍并没有在里面，所以财政部因为怕民众不清楚，所以我们现在目前的做法就是我们会全部都会发辅导函，如果户籍没有在里面发现的话，我们现在是这样，6月30号就是我们去年啊，今年应该今年5月我们的税单上面，如果你的房子是自住的，自住的房屋，那我们电脑就会去抓户籍的资料。哦，户籍的资料，如果你是比对，如果你是户籍在里面，我们就会自动帮你设定，就会帮你还是延续成自住的房屋，自住的税率。那如果你户籍不在里面的话，好，我们有分阶段。好，第一阶段，我们第一阶段会有发，我们在那个8月30号有发了辅导函。好，所以最近可能有一些，说不定有一些观众也有收到辅导函，就是收到我们的辅导函。那房子太多间了。没有，第一批都是只有一间的。都只有一间的。我们第一批是寄给单一自住的部分，那就是发现他只有一间房屋，可是他的户籍没在里面，或者是应该是说很多是我们没比对到啦。因为我们的房屋的坐落跟户籍。早期很多都不一样，啊，比对的时候可能有点困难，有一些是没比对到。那我们就有发辅导函，那很多很多观众也陆陆续续有打电话来，那我们就会来做一个更正厘正的动作，让大家适用优惠税率。那这是第一批的部分，那第二批的部分我们会在现在了，对，9月底以前，9月30号快要了，要呼吁一下大家。好，再过2个礼拜之后，我们又会发第二批的辅导函。那第二批辅导函是针对于它不是一间房屋，因为我们的自住规定3户以内嘛，对，就是可能有在3户内1户以上的自住的房屋的部分，我们会在第二批来发辅导函。那我们就是辅导大家要在114年3月24号以前设户籍。那为什么是3月24？是因为本来是322，因为刚好适逢假日啊，所以延到3月24号。就请大家要在那时候设户籍。那也呼吁那个观众朋友，如果有收到辅导函，可是你一直觉得说我户籍明明就有直系亲属住在里面，不管是啊，可能本人啊、父母啊，或者配偶或者直系或者子女住在里面，那请务必就打电话跟我们讲一下。我在想说可能是碰档有问题，他会一直没设定到，不然你5月又要来了。而且你打电话来跟我们讲啊，我们会帮你们做，我们会重新查回来，重新做一个设定。是也可以写信吗？还是就是可以啊，都可以，可以都可以。其实管道很多，我们甚至我们还有开一个那个 LINE 的 LINE 嘿，对，让大家来来补单啊，干嘛宣导一下？对，就是基隆市税务局房屋是，我对房屋税哈，自己有做一个 LINE， 就是让他们。方便他们，如果有需要宣导的、需要改的啊，需要改的部分，他传真过来，我们会稍微看一下。就是也有这样的部分。是，那这是第一阶段，我们会在这时候做。那等到第二阶段，就是明年的时候，因为这个怕有些人收到公文，看不见，所以我们到明年的时候，明年2月的时候，我们会再发一次，好，会再发一次发一次通知书。如果还没有弄的，对这些申请民众就会再收到第二次，就是户籍一直都不迁进去的，我们再发第二次，会再提醒大家，请大家务必一定要把户籍迁进去，不然怕。如果是多屋主啦，像说比如那个房子10户啊，全国10户，那也税率就4.8%，我觉得可能大家可能收到会跳起来，所以这个每一户都4.8%，对，每一户，因为是全数累进嘛，刚才有讲全数累进，每一户都会很高，那当然的，房子越多的影响会越大，所以请大家需要的话，一定务必哦，应该户籍有在里面啊，请大家一定要掌握自己的权益啦，不要让自己的权益睡着了，不要想说啊没关系啊，不申请不搬也无所谓哈，不迁户籍就会有差。有些人住在里面，我们最近有人说啊，我就住在里面啊，可是我就是不方便，我小孩要干嘛啊，我学区在那里不方便，可是因为
你不方便，我们因为法令在这里啊，也没办法去做处理，就没办法帮你处理了。所以还是请大家务必找个人签就好，没有叫你找一户，你一个人签就可以了。哦，我就觉得你们好好啊，帮大家审核包，然后把通知单，怕收到会昏倒。真的。那还有民众就会反映说，这个年度中房屋买卖该年度的房屋税，哎，现在到底要怎么算？有没有因为2020年又变了？有啊，因为我们以前按月核课。好，那我们按月核课的时候，我们在算的部分，我们就会自动帮你切好了。对，现在没有了。现在没有，现在我们就不会再做随课，所以它的部分就我们的时间点，哈，房屋税的时间点，哈，我们的税法的时间点改了。以前按月，我们就按月算。我们会主动帮你切啦。你如果来申报契税的时候，我们就会帮你切那个前手缴多少，后手缴多少。对。现在没有，现在我们按年课，我们是以基准日为准，基准日是2月末日，2月28，因为按年课证一定要有一个基准日哈。2月28号做基准。这一天持有房子的人缴房屋税，哈，官方说法。所以呢，如果他们如果做买卖，他们自己纳税又人自己要去切，好，去切你自己要缴多少钱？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帮你再做任何的税课了。2月底，哇，那大家真的要清楚了，就是自己要先说好你的买卖的当中要说清楚，买卖的部分自己要算好啊。只是说房屋税跟地价税不一样，地价税是一至十二月，啊，我们是课今年的7月到明年的6月30，而且算法会不太一样，可是都是用基准日来做处理，所以不太一样，又提醒观众朋友要注意的。那接下来要问的就是，有民众说啊，如果有变房屋使用情形申报变更房屋的税率，是不是有不一样？变更房屋税的税率，我们也是之前都是我们规定，就是15号以前嘛，当月核课，对，15号以后次月核课。那以后的部分，我们的基准日就是3月22号。3月22，就是讲开征前，开征前40日申请，3月22号以前申请，如果是自住改成自住，对自己有优惠的部分，我们当期就改课。那你如果3月22号以后申请的话，好，就是我们刚才讲说，比如我们刚才发了辅导函，啊，有些人就很，就老是忘记，不小心他3月24号户籍才迁进去，那他114年就没有办法适用自住了。他就变成说要到115年才能适用，而且因为我们只有优惠这一块的部分，就是当初是自住，你是三月二十四号以前把户籍迁进去的人，我们才会自动转。如果你是3月25号才迁进去的话，那这一块的部分它就会变成说必须要自己来申请，好，自己要来申请自用住宅优惠税率。所以就比较麻烦一些。如果你又不管的话，那你的荷包就要掉一些钱了。对，好，就是因为现在原长基准就是三月二十二号啦，是因为明年114年3月22号适逢假日，所以延到三月二十四号。对，哇，所以要提醒观众朋友注意，就是要把自己的荷包看紧一点。对。然后另外呢，就是也有民众问住家用房屋税免征房屋税的一些条件。对，免征房屋税的条件也改了，真是改太多啊。好，免征房屋税也有免征房屋税。有啊，我们一直以来我们房屋税都有一个规定啊，就是规定说那个住家就是低价房屋，住家限值在10万元以下免征房屋税，在房屋税条例免税有规定，那它有规定可以做一个适度的调整。那以基隆来讲，基隆是10万1千，就住家用的限制在10万1千以下，它可以免征房屋税。这是以前规定，就是都这样，全部的只要是住家用限制，全部都免征。现在改了，现在改成自然人限3户，法人全部不适用。法人就是那个有一些以前早期啊，像有一些公司啊，他自己其实有一两间房子，一些旧的房子。他虽然他可能在住宅，那个是住宅区的房子，他是住家用的房屋，甚至是拿来可能给员工当宿舍。那这一块的部分，以前我们是可以用的是，
可以用低价，就是10万1000以下，我们就直接免税了，就是不去管它是不是自住了嘛，哈，就免税。可是现在不行，现在全部都要课税，法人全部要课税。那自然人的部分就是要限三户才可以。那如果超过三户，你必须要做折定。超过三户就要。超过三户必须要折定。如果你因为那我题外说一下哈，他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就是因为他改了嘛，哈，也有辅导措施，也有辅导措施。明年一月哈，我们就会发辅导函，就是针对于这种有免税房屋的部分哈，三户以超过三户的，我们会发折定函给你，好，请你去做折定。折定你要哪三户？因为我们也不能帮你管说你想要哪一户啊，就最便宜的三户啊。我们是这样，我先讲，我们发折定函让你选啊。如果你不选的话，我们的电脑就自动帮你跑。对，自动帮你跑选最贵的。对，选最贵的。选最贵的减免，对对，今年是这样啊，可是我们就是也是一样啊，限时啊，我们设定完它就停在免税了。如果你日后再买，你日后如果买到免税房屋，你就要来申报，因为我也不知道你到底要不要，你要换哪一间掉啊？好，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还要再做一个处理。是，然后所以刚才就有民众也会说，如果有自然人持有三户以内的房屋，限时在10万元以下的住家用房，要申报折定免征房屋税吗？对，嘿，就是要，就是刚才说的这一块，就是这一块，对，所以要提醒大家要记得去申报，对对，还是要申报啦，因为虽然我们第一年我们一定会帮你折，那你三户以内也还好，可是你超过三户就一定要做申报，那也是跟大家提醒一下。因为有一些人他房子虽然他可能免税三户超过很多，他可能五户都免，以前早期都免税没感觉，五户免税，有人在以前10户也可以免，现在规定就是三户嘛，就三户，那你可能会有其他2户可能税率会比较高，可是我们如果课税我们就会又算户数了，因为跑到应税部分就会有差别税率的问题，所以如果你有超过三户免税的房屋，那实际在做自住使用，你就要来申请自住房屋的税率，这样对你比较有利，至少1.2。对对，真的要提醒大家，反正如果有任何不清楚的话，或者是不知道怎么算的话，其实都可以到我们税务局房屋税科这边来询问，对对，找一个最适合自己的方式缴税方法，帮自己审核包。那当然那个税制不断的在改，大家也是要打开你的天线，然后要好好的追踪一下。收到我们的辅导函不要以为诈骗。对对，应该很多人打来说诈骗，对，他们害怕，都要打来询问一下。好，那说到这个房屋税完毕之后，那当然就要讲土地了。我们的地下税11月开征嘛，就有民众问哦，他们在基隆有3间房子，我们要请教我们的秀莲科长跟大家分享一下。他有3间房子，而且3笔的土地，但是他只收到1张地价税单，这样是对的吗？这样是对的，因为我们地价税啊，它是采用累进税率，所以它是采用土地总归户的方式来计算地价税，所以会把同一县市里面所有的土地，它会合并起来算说，你的总地价是多少？然后因为要分别适用不同的税率，那我们累进税率最基本的税率是10%，然后最高到55%，所以总共有6级税率，所以同一个土地所有权，它在同一个县市。一年基本上只会有1张地价税单所以反正通通集在一张，不论你有几间房子，是这样子。好，那当然基隆的地王还是一样在庙口嘛，对不对？是。好，那我们先带大家来看看我们的地价税自用住宅优惠税率的一些基本的常识，一块来看这段影片。地价税优惠税率报你知，地价税。开征期间11月1日至11月30日，纳税义务基准日为8月31日。纳税义务基准日用来看谁是地价税的纳税义务人。8月31日当天土地登记簿上所记载的土地所有权人，为当年全年度地价税的纳税义务人。若符自用住宅用地税率条件，可申请适用特别税率2%。土地所有权人应于9月22日前向税捐稽征机关提出申请。
经审查核准，同时符合一、土地所有权人本人配偶或直系亲属在该地搬进户籍登记；二、地上房屋没有出租或营业情形的住宅用地；三、都市土地面积不超过300平方公尺，非都市土地面积不超过700平方公尺；四、土地上有房子，房子是土地所有权人本人配偶或是直系亲属的；五、土地所有权人本人与其配偶及未成年受抚养亲属的自用住宅用地只限一处。同时符合以上条件，即可自当年度起适用自用住宅用地特别税率。地价税按自用住宅用地税率课税，让您轻松节税没烦恼。这就是我们的地价税，如果不清楚的话，其实也可以来询问我们的税务局地价税科。那科长是不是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提醒大家？是是是，我要提醒一下各位观众朋友，就是我们地价税自住优惠税率啊，它其实是千分之二，是很优惠，因为基本税率是千分之十嘛，它等于省了四倍的钱嘛。对，那它有个申请的期限，应该说是每年的9月22日，可是因为今年的9月22日刚好碰到礼拜天，所以它就顺延一天，所以今年优惠税率的申请期限是9月23日。所以想要申请优惠税率的民众，务必在9月23日之前提出申请。对，但是自住有这些条件要符合，就要至少要没有出租、没有营业，然后户籍本人配偶直系亲属的户籍要设在里面，是这样子，这是最基本的。对，好，大家如果不清楚，我们大家回过头再来看一次哦。那说到这个，我们就要来看看我们的牌照税了。我们要请教淑清科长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知道牌照税就是分上期跟下期，四月份我们都缴完了，那有的十月份还要再缴，对不对？我们要请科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节税方式。那个牌照税啊，如果是自用的话，就是每年的四月嘛。那如果是那个营业用的话，就是在上期下期，一个是四月，一个是十月。那如果是150cc 以内的，就免牌照税。好，有的人说我怎么没有拿到税单？哈，150cc 以内的，像机车，有一些部分机车它是免牌照税，还有电动，完全以电能为动力的也是免牌照税的。那我跟大家介绍，这个是我把它放大一点哦，可以让那个观众朋友看得清楚哦。它这个下期的部分，主要牌照税的部分呢，它是按照像那个它是怎样的一个种类，例如像这里是营业大货车，那它的那个 CC 数哦，例如这里是4009，然后它的使用期间，像那个营业用它就分上期下期，所以这个部分就是下期的部分。那出来以后它就会告诉你你应纳的税额。那我跟大家看一下，您看那个4009的那个 CC 数的这一个部分是营业大货车，那我们会有这种这种是公开资讯哦，不论从网站或者我们一些宣导手册都可以看得到哦。那这个地方大家看一下哦，是刚讲的4009cc， 它的那个货车，它的那个一年是6300元，所以刚刚为什么这里只有3150元的部分？对呀，就是因为它是下期的部分哦。对，那个我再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其实这里您看到这么多的那个，就是说有些人他可能车子不止一台以上的话，我们从去年那个我们有开始那个推那个归户，就是说您五台会一张缴款书，就是说例如假如这个人他有8台车，他来跟我们申请归户的时候就会拿到2张缴款书。那缴款书他就会像刚才那样这个部分哦，它就会列在这里，您就会看得到您的明细，您可能是怎样的车种，您的本税，就是以这辆车的税额，然后最后合计数。那这个部分呢，就是说大家就不用拿到那么多张税单，有时候怕不小心掉了或怎样，这是提供给大家一个方便的方式哦，不论从网站或者是那个我们的一个那个临柜，或者都可以办理这样的相关的部分。那我大概跟大家介绍一下，
那个我们如果以牌照税啊，比较会有一些节税的部分哦，跟大家介绍。这个部分是属于，就是说那个身心障碍者供身心障碍者使用的那个部分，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它是属于那个限额，就是说2400cc 以内，哈，那只能一台。那我们又有分两种，如果说它是属于本人的车，身障者本身的车，哈，我们会税务局，我们基隆市税务局，我们会主动帮他办理免税，他不用申请。那但是如果说是那个身障者本身没有车，必须他没有驾照，因为有驾照他就是有驾照就一定要用本人的车，如果没有驾照的话，他是可以依照同一，如果配偶的话不用同一个户籍，如果是那个二亲等以内的就必须要是同一个户籍，他才能够申请那个供身障者使用的免征使用牌照税。那一样都有收到2400cc， 就是限额以内免税，限额以上就要课征哦。例如说，倘若我们以自用小客车来讲，他那个我们用2401cc 的来讲，他一年的税额是15210元。那如果说他有申请那个身心供身心障碍者使用的那个免征使用牌照税部分的话，他就是这个11230不用缴，但是他缴另外我们会有一个税单是3980元，这个部分就是限额以外必须课征哦。那刚刚有提到那个同一户籍的时候啊，有这样的一个限制的时候，这个部分是第一个，他这是要申请，就是说申请的时候，如果说就会发生啊，有些人他可能已经申请免征使用牌照税，结果后来他户籍只要一方，就两方没有在同一个户籍，只要一移那个迁出去，不同的那一天开始，我们就会恢复课税。对，所以这个部分是特别提醒大家。那或许就是说，您可能本身有这样的一个需求，或者您的旁边的那个亲朋好友，也请大家可以多多来推，跟大家就介绍这样的一个部分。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打给我们的那个0800-306969，我们的免费服务电话，或者是我们那个牌照税的那个柜台，也都可以做这样的一个服务哦。那个另外有一些可能就是在介绍一些其他的节税的，就是说例如像停驶的部分，有些人他可能要出国，那因为牌照税他其实虽然是自用是四月，营业是分上下期，四月跟十月，可是他是计征是一年的那个部分，就是说，他在1月1号就是我们的开征，那时候的那个车子的那个持有的所有权人，我们就已经开征一年，但是他是每天计税，所以倘若中间例如有人他可能是要出国一个月或半年，不管，他就认为这个期间他不会用到车，他想要。他这个部分就可以节税，他可以到监理站去办理停驶。我没想过，没想过。对对对，一样那个钱一个月那个对，每天都是计税，所以如果说能省则省。对，那就是说有些人他很衡量他，因为他只要是办停驶的时候就不计税，停驶期间不计税。但是如果您要复驶的时候，记得您一定回国了以后，您就要记得一定要去办复驶，你才能把车子开到路上。他所谓使用公共道路，就是包含那个停在路边停车格也算哦，所以这种情形下，如果你没有缴税，而你因为停驶，你不是办停，我们就会办停征啊，这个部分的话，你没有缴税，你有使用公共道路，反而会被罚，所以不要因小失大哈。那当然还有很多那个，例如像有的他可能那个车子失窃啊，他也可以到那个警察局报完案以后，那他到监理站那边去办失窃登记，他这个部分我们也是停征哦，可以停征，但是他记得寻获的时候还要再去办那个复驶，对哈。那有一些像吊扣，现在有很多那个吊扣，对，吊扣期间也。您执行了以后，您记得这个部分也可以跟监理机关，跟我们税务局申请所谓的那个吊扣期间是免税的。那个我们在那个监理站啊，有我们自己税务局在那边驻
住征的人哦，那在那边办也可以，或者跟我们税务局总局，我们在那个安乐路二段162号、哦、这边也可以办理。这些部分都是属于就是可以让那个牌照税减免的部分，大概跟大家介绍，跟一般比较常常会发生的部分。对，其实牌照税算起来真的还蛮贵的，所以大家如果有这样的情况的时候，记得可以来办理这个免税、免缴税的部分，包括了你的车子不用了，这个月不用了停驶，或者是你家有身心障碍者，但记住要同一个户籍才能够来申请。另外就是车子不见啊，或者是你车子被吊扣啊，这期间你都完全没有用的话，你也可以到我们的监理站来申请，然后我们的税务机关都会知道，然后就会来帮你折扣，就免这样的税了。那接下来要带大家来看的是原金按自用住宅地税率苛征地价税的土地，要带大家看看就有民众反应哦，要请教我们的刘科，这个户籍因为迁出，但实际上还是自己住，那这个钱到底要怎么算呢？啊，是这样子的，你看啊、哦，这个使用申请自住的要件呢，就是同时符合五要件呢。第一个就是土地所有权人哈，配偶或直系亲属要办妥户籍登记，所以虽然你还是住在里面，可是你户籍如果已经迁出都是空户的状态的话，还是不行的，不能按自住优惠税率。那如果说，所以我们会建议说，如果你真的户籍要迁出，至少要留一个本人配偶或直系亲属在里面，至少这样可以适用优惠税率。而且现在你看，房屋税也是要设户籍哦，跟房屋税一样。你这一迁出，可能也影响到房屋税，是这个是要斟酌的。是，所以至少你的直系血亲一定要留在这一个房这个地。或房子里面直系亲属一定要记，上或下都可以。好，那再来呢，要请教我们的淑清科长跟大家分享一下，有民众就说他们太久没有开车了，结果车子就逾期验车被监理站注销牌照，那要怎么办呢？如果说遇到这种情形啊，记得就是他其实在逾检注销的这个期间，我们牌照税也是没有课征，我们也是没有课征牌照税。那如果说您遇到这种情形，您可能就要先去，如果说您的车子还可以，就是说还可以动的话，您只是没有去验车，那您就可以赶快先去请个那个监理站的那个临时牌，好，来，然后赶快把车子去验车，验完车以后再去领新的牌。那如果说是车子不能动，可能就是那个拖吊车，好，拖了以后去那个修理完了以后，一样就是请临时牌去验车。因为如果说你我刚刚有讲到预检注销的部分，我们的牌照使用牌照已经没课征了，没课征您把车子又一样开到道路上去使用，所谓的使用公共道路，包含刚刚讲的停车停在路边也一样，它会罚的问题一样会税额会追回来，追回你当时被停的时间的补税以外，我们还会罚。那罚的话法定是两倍，那两倍我们全国有订定，财政部有订定啊，就是说那个第一次的话是0.6，那如果说那个一年内第一次是0.6，第二次以后及以后都是1.2倍，那大概就是这个部分跟大家提醒一下，包含可能你有的那个牌拿去缴销，它也一样，它都是停税的，可是不能再把车子开到道路上，否则除了补税还要被罚的情形。是，所以这样罚起来其实也蛮重。刚刚第一年是0.6嘛，所有的税的低点，然后接下来就是1.2哦，1.2就是你要付两倍的钱，嗯、所以这是蛮贵，要设好，就是保护好自己的荷包。好，淑清科长休息一下，我们要请教我们的刘科长了。那就有民众在反映啊，在问说，同一层楼啊，他有自住，然后也有营业，那请问他要申请哪一种的地价税率比较优惠呢？是这样子的，因为他如果说同一个房子里面他有自住跟营业的部分，我们如果可以明确划分的话，基本上我们会按他房屋实际使用情形的比例，然后来算他应该要适用自住的或者一般税率。那自住税率就是2/1啊，那如果一般税率的话就是累进嘛，从基本税率的10%到55%不等，要看他的地价总额。哦，因为有的人是他就是这一栋都他的嘛，但是他住上面，但他下面就租给别人营业用，那地价税也是一样照算，看他的比例来算。是，可以照比例算。
原来如此。好，那接下来要请教我们的淑清科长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使用牌照税单过期，但是真的就是忘记缴纳的话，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避免被罚呢？他如果没有缴纳的话，就是说如果您税单没有收到啊，其实可以电话给我们哦，那我们补单哦。那当然也可以到那个超商的那个多媒体机哦，去按车号加那个身份证字号就可以补单出来。那如果说在我们的展期的期间内赶快缴纳，就不会被罚。但是如果逾期了，在缴纳期间内仍然没有缴哦，其实就是一定会有第一个就是会有滞纳金。那我们在税单后面其实我们都会有介绍哦，那也提醒大家，就是说例如像今年的下期的那个使用牌照税，就是在10月1号到10月底嘛，要缴纳。但是你如果超过了，哇，你可能11月2号才想到拿那个税单去缴，那虽然你一样可以缴，这里我们在税单后面有这样的一个介绍，就你2号，你11月2号一样可以去缴哦，但你没有滞纳金的问题，因为它是每逾3日加征1%哦。那11月2号没有滞纳金，但是其实它是已经逾期缴纳了，可能有一些人他要那个办理那个行政救济或什么，他就没有办法，因为他就超过他的时间内哦。但是你如果11月4号缴，不论4号、5号、6号哈，例如以今年的那个例子来讲的话，11月4号、5号、6号都一样，您就已经逾3日哈。四号开始就逾3日，就是加征1%哈。那当然，您如果一直到很后面才要缴，例如您12月1号以后才缴，那您就是要课征最高的10%哦。这是第一个部分哦，其实会被滞纳金的这个部分。另外还有一个罚则的部分，有些人他就是一样仍然不缴哈，那这个过了以后，我们送达以后，我们就可以那个可以移送强制执行哦。那其实这个部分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你牌照税它是一个，因为车子它是一个动产，所以它其实罚则会比较多，就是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它没有缴税。我们刚刚一直在强调没缴税其实车子不能使用到公共道路，那它没有缴那个税额的时候啊，它如果使用到公共道路，它就会产生一个罚则，是那个0.3，就除了补一样，我们一样会那个强制执行要补征那个税额，要缴纳那个税额以外，我们还有一个那个0.3的那个罚则。那它一样，它是那个第一次0.3，它总共可以3次，因为它的法定的那个罚则就是1倍以下，所以如果说他车子仍然一样一直没缴，然后被我们查获到他使用公共道路，那3次哈，0.3就会有3次就0.9倍哦。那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其实都会希望大家，如果说有时候您可能会那个忘记缴纳的情形下，其实可以，我们有一个部分就是可以。大家也可以办重，就是我们税单后面一样哦，我们就是贴心办税，我们其实一直把所有能够让民众比较方便审核包或不要被罚的情形，我们都尽力的能够提供给民众这些资讯哦。那这个部分就是您可以办理这个委托转账那个缴税的方式。那这个部分您如果办完，就算以后您如果遇到这个部分有包含房屋地价跟就是地籍开征的使用牌照税啊、房屋税啊，或者是地价税，那您如果办完这个以后，它是从次期，就是说你现在如果说必须开征前2个月办妥，如果没有就从次期。那您如果办完这样子一个部分，就算以后退税，我们也可以透过这样的账户直播退税到这个账户去，所以是让您比较至少不会说有时候可能不小心遗忘，或者当然我们都是托那个邮局大批来开征的时候会寄送给民众，那有时候有些信箱有时候有些人他就不一定有收到哦，那诸多原因哦，那有时候又一点点疏忽忘了，那就产生他后续可能就没缴税，不论是滞纳金啊，不论是被移送强制执行或者被罚哦，都划不来。所以大概我们也有提供这样的一个部分给大家。是，那我们要说到缴税，就突然间想到啊，忘记缴要赶快去缴。其实不一定要跑超商或什么，其实用手机就很方便。我们一块来看看这一个营业用的车辆下期使用牌照税开征喽，缴纳的方式也很多，一块来看看。
大家好，这那这样这样。哎妈，我去送货，顺便去银行交营业用车辆下期使用牌照税。你是说营业用车辆下期使用牌照税哦？你交的爱诚实纳税啊。用这的，收到缴款书后，下载行动支付和电子支付 App， 扫描 QR code 就能马上缴纳。还有信用卡、ATM 转账等多元缴纳管道，都会延伸的哦。很方便哎，多元缴纳不卡关，一路顺畅安心购。真的很多元，然后房屋税、地价税其实也都一样。那我要请教秀莲科长了，为何有的民众的房子跟土地已经在九月初卖出，还要再缴当年的地价税呢？是这样子的，因为我们地价税它是按年计征嘛，所以呢，它有一个纳税义务基准日，那就是每年的8月31号。好，那所以呢，如果你是8月31号当天地政机关登记的土地所有权人，你就是当年度的纳税地价税纳税义务人，那你要负责缴当年1到12月的地价税。是，那所以呢，如果你是卖土地的人，你当然希你就赚到了吗？不是啊，你卖土地的话，你是不是希望说，哎，他最好赶快过户？我譬如我在8月的时候，8月初卖掉，我是不是希望8月30？哦，就赶快过户，过户成别人。那8月31就是新所有权人的名字，对。那所以就是找新所有权人开征地价税，哦，是这样子。所以你要卖土地的，记得8月30号记得赶快过户给他。是、哦，这是一个节税小撇步。是好。那另外呢，要带大家来关心就是自用住宅用地，如果因为继承、买卖、赠与等原因移转，那是不是要重新申请这个优惠自用的税率呢？当然还是要重新申请哦，因为你土地所有权人移转啊，就是说土地移转之后，你土地所有权人就变更了，就是我们的课税主体就已经变更了。那你看自用住宅它适用优惠的条件，它是不是要土地所有权人、配偶或直系亲属要是办均户籍登记？那你土地所有权人都变更了，你的配偶跟直系亲属可能也变了啊，是，所以你还是要重新提出申请，那我们审核过后才可以核定。对，那一样。每年的9月22号之前提出申请，才可以享受当年度的优惠。是，那我们请秀莲科长再跟大家附送一下，是，就是你要优惠税率的话，你要符合5个条件，5个条件都要吗？是，如果你要申请地价税自用住宅用地优惠税率2%的优惠税率的话，你要同时符合5个条件哦。第一个条件就是本人土地所有权人，就算本人嘛，还有配偶或直系亲属办妥户籍登记。那所谓的直系亲属是什么？是直系亲属就是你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或者你的小孩，小孩、孙子、儿子、孙子都可以，都算是直系亲属。好，然后第二个条件就是说地上房屋土地要房屋跟土地要是房屋要是土地所有权人配偶或直系亲属所有，如果说这个就是所谓的房地不同人。如果你的房子啊，譬如说我是土地所有权人，那我姐姐是房屋所有权人，那这样可不可以申请自住优惠税率？这样就不行，因为你是旁系亲属，就不是这边所谓的本人配偶或直系亲属。是。那第三个条件就是说啊，一定要没有出租、没有营业，这是最基本的。我自住嘛，怎么可能还有出租营业？好，那再来就是说它的面积限制啊，像房屋税它是3户的限制嘛，那我们地价税它是面积的限制，那就是都市土地300平方公尺，就是大概90.75平，对。那非都市土地呢是700平方公尺，就是211平左右，对。它可以两个同时，我可以。也就是说我地价税自住最多的最大的面积可以核准的就是都市土地，就是300加非都的700，可以有这么大。嘿，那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条件就是啊，土地所有权人配偶跟未成年的受抚养亲属只能一处。哦，我们不像房屋是3户。哦，如果说我有3间房子，本人户籍设1间，配偶1间，然后
未成年子女，现在成年是18岁嘛，哈，18岁以下的设一间，你这三间，就我地价税而言，只能选一间，哦，因为它受一处的限制，哦，是这样子，哦，所以大家要记住哦，如果真的要用优惠税率的话，你土地很多的话，记得你们的直系亲属都要在同一个地方，你才可以申请哦。好，那剩下最后一分钟，我要请三位科长跟大家提醒一下，就是在税务有没有碰到一些问题要提醒大家的呢？我们先请淑清科长。那个像我拍照税，大概还有一种就是有些人他车子啊，其实已经卖了，他环保回收了，但是他牌呀，没有拔去监理站那边，因为我们的车籍管理其实是监理单位哦，那我们只是针对那个牌的课征税额，那他没有去办理那个去那个监理机关办理相关的车籍的登记报废哦，他就会产生那个税额一样在。课征，所以记得您车子交给要交给合法的那个环保回收厂的时候，然后牌要记得那个到那个监理站办理报废。那从报废日，报废有报废了以后，我们的那个环保回收那一天开始就停水的。哦，所以这个部分一定要去实务上想到再提醒一下民众，对，不然就有的民众还要多交一些钱，就很麻烦了。好，我们要请教我们的怡君科长。那因为房屋税有新制嘛，大家会要缴更多的税。那除了自住房屋可以享受最低的1.2%的税率，或者单一自住的1%的税率以外，其实还有一个新的管道，就是我们可以做公益出租或社会住宅这两块的部分，它的税率还是维持在1.2%。好，就是对于如果多屋族的人想说房子放在那里也是闲着，那建议就是来做我们的那个爱心房东，这样还可以有节税的优惠，地价税可以节税，房屋税还有甚至综合所得税都有节税优惠。都有节税。好，就是房子很多的话，记得公益出租，让你的房子都可以被使用到。好，最后我们要请刘科。就是要提醒观众朋友啊，你要申请地价税减免或者是优惠税率的民众哦，今年的截止日是9月23号，哎啊，记得一定要在9月23号之前提出申请。是，今天非常谢谢三位科长哦，三位专家到现场帮大家来解税，有任何问题我们都可以到税务局来查询，或者是上网来留言，都会有专人为您解答。谢谢三位来宾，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